他们竟将渔船开进了公海，只为捕到更多的渔获。因为这里没有法律，一把廉价的小虾米就可让监鱼为之疯狂。男人只有一杆一线，就可疯狂捕捞大量鱼类，不得不叹服他们的钓鱼效率。工人们手法很是熟练，一下钩一起竿，数以万计的监鱼就被一只只的钓上船。每只鱼都貌似愿者上钩一样，一茬接着一茬的疯狂涌上来。不得不说，这样的场面还是相当震撼的。渔夫们在船头喷射水流，从上方打碎船的轮廓，模拟出鱼饵受攻击时的噪音和骚动。同时，活的鱼饵会被撒在船的周围，以此吸引监鱼。公海目前已经成为更多商业捕鱼船经常出没的海域，金枪鱼被捕捞的数量已经远远超过所有渔民为维生而捕捞鱼类的30倍。监鱼也是金枪鱼的一种，它体型是最小的，也是迄今太平洋中最丰富的金枪鱼类。它们仅需1年就发育成熟，然后在一个季节之内多次产卵，所以它们似乎很适合捕捞。来年它们的数量也会持续恢复，但是并非所有的海洋生物都有这样的繁衍恢复能力。由于现代化的商业捕捞，让一些太平洋里的海洋霸主深陷困扰。鲨鱼已经主宰了太平洋数百万年之久，它们控制着其他鱼类的数量，因此来维持海洋生态的平衡。难以置信的是，自从工业化捕捞开始后，全世界的海洋损失了超过90%的掠食性鱼类。他们是所罗门的渔民，这是他们当地的一种现代化捕鱼方式，保持原始的钓鱼方式，只是为了可以有源源不断的渔获。钓竿捕鱼可以让部分鱼类逃脱，保留海洋鱼类的总量。所罗门渔民的捕鱼方式还算良心，因为不是围猎捕鱼，鱼类不会在渔网里待个数小时，所以鱼肉更是肥美。渔民会按照监鱼的个头分类，不同的大小价格差异还是蛮大的。分过之后的鱼类就会被转入特制的冷仓内储存，这就是所罗门人独特的捕鱼技术。不得不说，真是原始且充满野性。你最喜欢吃什么鱼呢？评论区告诉我。